你们能把手机套餐里附带的应用去掉吗？我只想安装我想要的。对不起，我们公司不能提供这种服务。你可以试试其他公司的产品，不过都和我们差不多。你必须要捆绑这些应用。我能和你们的领导谈的吗？当然可以，经理有人找，还有什么可以帮到您？我只想买一个纯净版的手机。那可不行，你花钱是买的捆绑服务，你不能只买手机，亲。你是想说我被强迫购买这些应用吗？我觉得你可以不强迫签协议，你可以选择退订手机。那好，我退这手机行吧？嘿，小李子，你什么时候可以处理完退货流程？要，经理，大约要半年时间吧。退货的太多了。半年嘛，好，半年你觉得可以接受吗？Oh my god，这时间也太久了吧！是吗？上帝啊，太可怕了！